立画一个 plan of building，actual length 是这一个，然后它的 length of the plan 是这一个，所以它叫你找 scale。我们知道 scale 呢，它是 image per object，drawing to object，所以我的 drawing 是多少？5 cm，to object 是20米，所以它就是5 cm to 2000 cm。我知道我的 m 去 cm 的时候，它是乘100了，OK，所以我全部一起除五，一哦，400哦，所以它这个是一比400咯，然后 scale 是没有单位的，所以它答案是一比400，然后所以这个是我的 scale，然后他说的 actual width 是12米，calculate the base area in cm square of the building on the plan。所以我的这个scale 呢，我这一边是有 drawing to object，它是一比四百，这一个12米，12米它也等于1200 cm，所以1200，然后这个我给它是 x，所以我的 x 呢会是等于那个一乘1200除400，然后我拿到的是3 cm。所以我的 x 是 3 cm，我的 x 等于 3 cm 之后呢，它的这一个什么长是 5 cm，然后它要找的是 area，所以我们知道它的这一个长是 5 cm，宽是 3 cm，所以这个是 5 cm，这个是 3 cm，所以我的 area 是 5 cm 乘 3 cm，然后它会变成呢 15 cm square。所以一比四百15 cm square，好，来，然后 re-increase the size of frame by using a photocopier. The percentage of increase of the size 是60%. Calculate the new scale of the plan. 所以它会增加60%，所以60%就100%加60%就160%，原本的160%，OK，原本呢？它的画出来的是一，然后就一，它 5 cm 增加60%的话，在这一边，我的 5 cm 乘以160%的话呢，我这一边就有五乘以160除100，然后它就会变成 8 cm，然后它的原本是20米，也就是2000 cm。所以它新的 scale 呢是八比两千，全部一起除八，OK，2000除八，然后拿到的是250，所以是1:250，所以它答案新的 scale 是1:250，OK，1:250比刚刚的这个减少了，所以我的这个250其实我可以讲做呢，我其实是刚刚的那一个原本呢是1:400，400，然后我除1.6，OK，就拿到250，这个是比较快的方法啦，OK，但是我觉得应该很多学生不能够理解到底为什么是除1.6，我就不讲了，OK，我们就你可以想象啦，就是说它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说我的这一个250乘1.6会是等于400，所以我的那个250其实是400。然后除以1.6，OK，所以那个 scale 呢，它这一边呢，这一个就会变成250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原理。可是这样的方法，我觉得你没有一个比较，你真的是要很强，你才能够想象得出来啦。不然我是觉得用这样的一种方式，你看得比较直观，就是 5 cm 的东西印出来变成 8 cm，然后呢 8 cm 比20米，这样我觉得更清楚啦，除八这样。OK，刚刚这一边的这个是除五，好，来，接着在这一边，Adam 他有一个 model of the building，the length and height of the model 是 10 cm 跟 9 cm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它是这样，OK，the length and height 是 10 cm 跟 9 cm，OK，好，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它是一个 building。我就心里想，这个 building 呢，它是这样，OK，它是一个长方体来的 building 嘛
然后在这个 building 里面呢，它的长呢，它用多少来代替？它长是 10 cm，它的 height 呢是 9 cm，这个是它的 length。OK，然后它真正的 length 是多少？它真正的 length 是那个20米，真正的 length 是20米。So 我知道它的 actual length 是20米。OK，也就是2000 cm，所以你就心里想，我这边有 drawing 和 object，drawing 是 10 cm 的时候，真正的是2000，这一个是它的 length 的部分，然后它的 height 的部分呢，它的这一个是9，然后这边会是 y，OK，所以我的 y 会是等于9×2000，再除以100。所以我拿到的是180 cm，也就是1.8米。所以它的那一个没有是，等下零零月，1.8，等下我有没有算错了？它20米，它应该是18，OK，2000零零月，然后这边有这个是10来的，OK，我刚刚这边写错，这个是10，所以我拿到的是1800 cm。也就是1.8米，所以它答案是1.8米，对，18米，OK，18米，所以它拿到的是18米，OK，1:250，好，对。